身体验日同时也是我们基宝国红的产品的发表会。第一场的赛事呢，就是我们由我们2岁组所带来的不是麦的女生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好吗？好，掌声自己也拍手，忘记要比赛的意思。好，等一下，我觉得他们会放松一下，看。好，等一下，主厨说3、2、1，才可以出发。那算了，我放弃。好，3、2、1， go！ 现在编号领先的是23号选手，凯凯紧追在后面。编号212完全不知道他们不是频道。好，即将迈入第1圈了，第1圈结束哦。好，加油！经过的话，我们掌声鼓励一下好吗？小朋友，第一项起拿重点。好了。加油！我22号取得第1名的成绩了，取得第1名的成绩了。这是第2名吗？第2名，58号选手，第2名了。好了，我们结束了。这个波浪我先挂上。第3名242的选手，接着好。